那其实最近这个台海紧张的局势哦，相信非常多人对于这个美国对台军售是非常的关心哦。对，那么其实最近是不是又有无人机这个批准军售了呢？对，这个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出现在画面的这一架呢，叫做死神无人机哦，那叫做 MQ9。那其实我们其实台湾在大概2020年的时候就有就是要跟美国来购买。对对，那它是。最近终于说好像在2025年的时候应该可以来到台湾了。我们来跟大家讲一下它到底有多厉害哦。这个 MQ 要这个售来台湾的这个 MQ9B 哦，我们又叫它叫做空中卫士哦。它是主要来干嘛的呢？它是用来情报监视跟侦察侦搜这方面的。那它很厉害的是呢，它可以在这个长距离的情况下传输数据还有通信哦。而且纵使在很恶劣的天候下呢，也能够用卫星导引哦，可以飞40多个小时，哇，很久哎，很厉害哦。因为有些我看过的一些数据，大概能飞超过一天28小时，什么就已经算很厉害了。那这个升级版的话，可以透过卫星这样子飞40小时，是非常的不容易的。是。好，那我们提到说，其实美国在其2020的时候，我们就跟他买，那美国国务院后来批准了。那这个 package 里面有什么呢？就是有4架的 MQ9B 哦，那另外还有2座的地面控制站 GCS， 还有一些这个零件啊，跟这个支援的设备也会通通来卖给台湾哦。那上限的价格是2亿1760万美元，那预计是在2025年。够完成，所以应该是2025年能够在台湾能够飞抵台，能够送到台湾来。那为什么台湾那么想要这个东西呢？当然就是要这个抵抗中共解放军哦。未来就是这个 MQ9B 是在提升我们来监侦共军的军事动态的战力哦。那应对当前跟未来的威胁能力哦。刚刚看到那个图，它那个展开的那个翼展其实蛮长的，大概有20公尺。那它其实你光看那外形就可以知道，说它跟我们常在乌俄战争上面在讲的那种对。什么俄罗斯用的那个无人机去基辅那边轰炸，或者是俄罗斯用什么伊朗给的伊朗制的无人机轰炸，看出来那个档次是差非常非常多的。所以说，纵使美国这一款这个死神无人机有这么样的贵，还是有很多的国家是很想要的，因为它侦搜的能力真的是蛮强的。好，那我们讲到说很多的国家其实。都是跟美国或者是德国啊等等之类是买军购，但是有些国家他觉得说要分散一下风险哦，我们来跟大陆买军购看看好了。我们来看一下是哪些国家要来跟这个中国大陆买军购哦，是埃及跟沙烏地阿拉伯，他们要来打算来跟大陆买什么呢？我们先来看到埃及这边哦，埃及呢这个有根据一个这个黎巴嫩的这个情报网哦战术报告，他是讲透露说。埃及正在跟大陆谈判，他们想要买中国大陆的这个歼10C 多用途的战机哦。这个歼10C 算是中国大陆自己研发的第4代的战机。那目前的话呢，其实歼10C 它已经有出口到这个巴基斯坦，那甚至中国大陆未来还想要出口到哪里呢？出口到北韩去。哇，所以说现在。陆陆续续啦，是有一些国家也会考虑说要来买这一款飞机哦。那他们是在这个兰卡威的国际海事与航空展的时候，这个埃及跟大陆的代表有一个会外会来讨论要不要买这件事情。那知情人士是透露说，应该啦，埃及应该会买12架的歼10C 哦。那歼10C 他就讲说，他其实配备了一些这个所谓的电战系统啊，还有主动电子扫描阵列雷达哦，比较先进的系统。那为什么这个埃及说要跑去转去跟中国大陆买呢？其实是因为。俄罗斯哦，因为俄罗斯被制裁，俄乌战争被制裁嘛，那他们以前是有跟俄罗斯买的，为了要这个分担风险哦，所以他们转去跟中国大陆买。好，那我们再来看看沙烏地阿拉伯，他们想要跟中国大陆买什么呢？这个沙烏地阿拉伯呢，他们有这个要来跟大陆的国营的兵器装备制造公司哦，叫做北方工业，他买什么呢？买无人侦察机跟防空系统。
这个无人侦察机的话，应该叫做这个红鹰哦，瑞鹰哦，瑞鹰这一款这个无人侦察机。那防空系统呢，是有一个叫做红旗17A1的短程防空系统。那也是有知情人士透露说呢，哎，还在谈判啦，可能会一直到年底或者是明年初哦，而且是据传。可能是用人民币来进行这一项交易。这个沙烏地阿拉伯最近跟这个中国大陆的关系真的还不错，走得蛮近的。对，因为其实一开始这个，其实习近平很早前就在讲说，他们比如说石油啊等等的交易，希望可以以人民币来做交易。嗯、但是一开始哦，沙烏地阿拉伯其实是对于这个提议是有一点点顾忌的，是因为毕竟跟美国还是比较交好，但是最近他们的态度对于使用人民币来交易的态度好像变得比较开放、嗯、所以说这个好像人民币交易这个机会好像有点慢慢在上升了。好，那当然我刚刚提到说哎，好像跟美国本来是还蛮麻吉的嘛，但是呢这个沙烏地阿拉伯跟美国关系有点点恶化了、嗯、主要就是有这个华油记者哈绍吉遇害这件事情呢，还有说这个石油减产、哦、这个美国跟沙烏地阿拉伯因为石油啊这个、哦、我叫你减产你不要，我叫你增产你反正两个这个意见对意见不合啊，所以搞得关系有点僵哦，所以哎，他现在这个可能是让他转去跟中国大陆买武器的一个原因之一哦。好，那这个大陆的军事专家宋中平呢，他是讲说，为什么中国大陆最近呢会起来变成说是好像有点变成取代美国，主要是有些人会觉得说，用人民币来进行交易可以来排除美元的影响，因为有不是有一阵子，就是其实现在还是美元不是常常在升息嘛？对，对，那看看能不能够把这个影响降到最低，而且不是说看能够避免遭到美方的打压跟限制。另外，这个中国大陆也讲说，他们愿意在没有政治的条件、没有政治条件下呢，把这些高科技的装备卖给所谓的友好国家，也就是开个友善之门吧，看看能不能够吸引一些其他非美派的国家来跟他们买这个买武器。好，那我们这个刚刚提到这个无人机哦，大家就想说中国大陆其实也蛮常用无人机来扰台的，那我们的国军可以怎么样来做回应呢？我们问到了国防安全研究院战略与资源的所长苏子云所长来替我们分析。中国的这个国防预算是台湾17倍，可是他们在这个不对称的思维上面其实是值得我们以敌为师的。第二个，中共的这个无人机发展其实相对已经成熟了，除了商用的大疆系列之外，他也发展了很多的这个军用无人机，包括早前的翼龙还有彩虹系列，它非常类似美国的 MQ9 的设计，它配套的系统也相对完整，包括就是所谓的北斗系列的卫星可以提供定位，还有就是通讯卫星可以远端的遥控这些无人机，然后把无人机的影像就是快速的传relay 回来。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像我们新闻台的 SN 机车，它在周边就是慢慢的用无人机来就是对其他国家进行骚扰。那当然一个最明显就是中华民国跟日本都有发现中共利用这些无人机来对我们的这个防空识别区进行骚扰。第三个，如果说在真正的战场运用上面的话，其实这些无人机跟它在平时的骚扰的做法就不同了。因为这些无人机老实讲他们非常容易被击落，所以在成平时期它可以在这个周边的空域飞来飞去就是进行这个袭扰的行动。但是在战时，这些无人机速度慢，而且目标明显，所以很容易被击落那无论如何这些无人机如果在真正战时的时候，它可能会扮演战场的一个侦察的角色。第二个，它在夺取空权之后，这些无人机才会大举的入侵所以这就回到一个传统的一个防卫作战的思维。也许中华民国就是说没有办法拥有完整的一个制空权，可是我们就像篮球比赛一样我们可以拥有这个有限的制空权，也有南下的制空权，这就是我们另外一个不对称的思维来回应中共的这个无人机的威胁了。面对中共的这种比较数量优势庞大威胁的话，第一个，如果回到今天讲的无人机，可能我们未来就要导入或者自行研发这个雷射的防空系统。
因为雷射发射一次只要2块美金的，也就是电费成本。那美军现在已经开始部署到地面部队哦。那我们中科院也在2019年的时候投入研发，所以未来的话，应对这种中小型无人机的话，除了昂贵的飞弹之外，那这种雷射武器就是一个很好的防空设备。台湾的产业链其实相对完整，不管这些无人机的这个航电系统，或者是光电系统，或者是机体的这种复合材料，台湾都有很完整的产业链。那只是我们以前缺乏一个 SI，就是系统整合的这个设计，所以现在如果说在这个无人机国家队成立之后，那国防部也投入这个商规军用无人机的这个发展，就可以给我们业者比较好的一个起步。那台湾跟其他国家在无人机的合作，目前已经看到一些就是很好的一个起步美国某个就是在生产这个就是安全监控用的无人机，他已经宣布跟台湾的厂商，就是会开始进行这个进一步的技术合作。原来台湾厂商提供给他的是一些光电的镜头哦，那未来他们可能就会在这个基础上面再扩大，就是产能，还有就是新机型的设计哦。那再来，台湾还有一些隐形冠军也都已经打进美国的这些军规市场，包括某个做触控面板的。大厂它就是供应给 F-22 或阿帕奇，或者甚至 F-35，这些座舱里面的触控荧幕，这个台湾真的是太强了。好，那么其实我们刚刚有谈到这个所谓的俄乌战争哦，其实这几年因为战争的关系，全球的经济也受到蛮大的波及哦，而且其实当然包括像是粮食啊、能源等等，其实都受到影响，甚至呢还有一些行业开始出现裁员哦，包括像是我们以前聊过的科技业有裁员，其实很多行业都是这样。那当然这也会让大家的生活压力变大。那当大家生活压力变大的时候，有些人就会出现一些可能别人没办法理解的一些行为，脱序的行没错，脱序的行为哦。那我们今天带大家来看几个比较脱序的行为，有些蛮严重的哦。那甚至我们看到这一个个案哦，为。他是在飞行的当中压力大到把舱门，飞机的舱门给打开哦。这是要吓死对，其他他真的会乘吓死客其他人，而耶！且他是在这个飞机降落的这个途中，其实这是蛮高危险的一个航程的一个区间哦。他在这时间把飞机舱门打开，当然包括一些气压、汽油，其实都是会受到影响。而且呢，到底为什么他要这样做呢？我们带大家来看哦。这是这个26号，他们从这个济州飞往大邱的韩亚航客机哦。那开舱门的是这个32岁的李姓男乘客，在200米上空的时候，在飞行的过程中打开舱门，因为他觉得失业，觉得压力太大，就因为这个原因哦。那当然了，在飞机上有乘客，幸好没有人有什么死亡或什么之类的，对。但是当时乘客也有还原说，其实很多乘客很害怕，因为很多人在尖叫，以为要坠机。如果要是我的话，我应该也会吓老板死这对样子。啊，对，而且因为这个飞机其实也载了197名的乘客，是，当中也有9人出现这个恐慌，还有呼吸困难的症状哦。那他们就有讲说，这个舱门打开的时候，受到气流的影响，这个开门的男子也差一点掉出机外，因为他离舱门是最近的嘛。而且其实当时这个有一个空服员就受到大家的表扬，这样，因为其实他当下就很勇敢的把这个绳子给拉起来，因为他怕男子跳下去，这样，然后是。也挡住这个舱门哦，所以还好没有人死亡这样。但是这个男子呢，也遭到检方起诉，因为这个飞机的维修费就高达1442万台币，非常的高哦。那我们刚刚有讲到，男子事后就供称说，是因为失业压力实在太大，想要快点下飞机，所以打开舱门哦。那他真的想太多了，真的，这对。个是非常危危险的险行为是，哦。那最后这个警方呢也涉嫌违反航，也以涉嫌违反航空保安法调查他，也申请要继续来拘留他哦。比较重要是这个韩亚航空可能真的吓到了吧？他们也宣布说，这个机型 A321-200 的客机，未来靠近逃生门附近的座位，通通都停售哦。因为他们其实这一次也损失了大概20亿韩币左右的金额哦。好，那我们讲到这个脱序的行为，虽然幸好还没有造成这个人员的伤亡，但是下一起这个我们刚刚讲到，同样也是脱序的行为哦，就比较遗憾一点哦。我们来看是。到的是，在这个日本的这个长野县哦。一个叫做青木宪政的男子哦，他在5月25号的时候持刀跟枪械杀害4个人，而且当中也包含2名警察。而且他杀人的原因只有说
觉得对方在嘲笑他哦。我们来看一下哦，他杀的四个人呢，包含一名66岁跟的妇人跟70岁的妇人，而且其实这四个人呢，他在短短的10分钟之内就把他们都给杀害了。他是先持刀杀害了这两名妇人之后，警察来了之后，这个青木县政他是说。他青木正宪他是说他怕警察开枪射他，所以他先用猎枪射杀警察，所以也导致这两名警察不幸身亡。那这个为什么这两名妇人会被他杀呢？其实只是因为他们两个平常会傍晚会一起相约去散步，然后他们散步的路程会经过这个青木正宪家门口，然后他就觉得被嘲笑，真的是无妄之灾。对，真的是无妄之灾哦。那他附近的居民也有说，其实这个青木不擅长跟他人沟通，也很少看到他露出笑容，反而是杀了警察之后露出让人家觉得不寒而栗的笑容，让邻居是非常印象的深刻。那大家会觉得说，哎，这个青木正宪是不是因为失业或者是生活就是比较穷困，压力比较大，所以做出这样的行为？其实也不是哦，他其实是这个议长这个31岁的长子哦，而且他们家里其实在那里是有点像是名门望族哦，是经营这个家族果园事业，而且过去也被称为是好学生，甚至在这个毕业纪念册上面也曾经写下说，认为世界上最重要的是生命哦。现在看起来真的是有点讽刺，对，结果是在践踏别人的生命。没错，好，那我们来看到说，刚刚讲的是，其实有些人可能因为第一个可能因为失业压力大打开舱门啊，但是我们现在要讲的是，也有人可能因为生病没有办法工作，所以觉得有压力哦。我们现在来看到的是这个一个 IBM 的员工哦，那他是50岁的这一名男子，他叫做克里福德哦。他在2008年的时候呢，因为精神健康的问题开始请假，结果2012年。诊断出罹患了这个白血病哦，但是我认为这个 IBM 对他还算是非常的好哦，就是非常的照顾这一位员工哦，所以他开始请病假之后 ，IBM 竟然跟他说：“你请病假没关系，不用来上班没关系，我们只需要减薪25%，但是保留你的职位，放有薪病假哦，那你一年可以领54000英镑，也就是台币大概205万左右，非常好的一个条件。”很照顾员工，照顾员工，对，结果没想到他2022年的时候将 IBM 告上法院，因为他觉得 IBM 在这一段时间内都没有帮他调薪，认为是受到升帐的歧视哦。他觉得说，本来这个方案你就是应该要照顾没办法工作的员工，但是如果你都没有调薪的话，这个方案视同没有效果，所以他把他告上法院这样子。听起来好像就是黑人问号，对，就是我们真的是很难理解啦。那当然了，法院当然是判定他败诉嘛，因为他认为 IBM 已经获得非常优渥，这个男生已经获得非常优渥的待遇了。是，那他其实最近也有受访，他是说其实包括他拿了这个薪水，虽然他生病不用工作，但他还是要缴税，然后房贷也不会因为他生病不用缴，还要付这个家人的贷款、学贷等等的。其实他认为自己是过得蛮辛苦的。但是对，大家都过得很辛苦啦，对，大家都过得非常的辛苦哦，这个，也不能用这个方式来开脱了。没错，大家这个有压力还是要找这个适当的方式来寻求一些帮助啦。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